有一个地方，一起哭，一起笑，一起闯，找到信任加上陪伴。沿途也许会有挫折，有失落，有迷茫。假使无论走多远，心里都能够取暖。你连洗个碗都不能自己做，你还说我厉害？不是，我想静一静。阿健呐，你是怎么照顾你的女朋友的？幸好对方啊只是一个暴露狂，如果他对雨柔下手的话，你怎么对得起他？要是知道会发生这种事，刚才我一定接你回家的。刚才，你刚才忙什么？雨柔说打了很多次电话，你都没有听啊。我不是故意的，刚才丽敏那里出了一些状况，我才没注意到手机响。哎呦，丽敏那边已经很多人关心啦，你现在应该关心的是雨柔。你看她吓成这个样子，你还不要赶快道歉呐？雨柔，对不起啦，我答应你，以后绝对不会让我的手机放静音了。你应该说以后不会再到阿敏那边去。可是，阿姨，我们回家吧。之前的家具不是好好的吗？为什么要换掉？不是我的主意，是玲姐。她说你现在需要用到轮椅，之前的家具太占位，让你行动很不方便，所以换了一套全新的家具。你们真是的，干嘛浪费钱？感动就说嘛，口不对心。哦，对了，还有这个，这什么？当然是为了盯着你啦。进来吧。雨柔啊，我们今天我有话要跟你说。你干嘛收拾行李要出国啊？我要搬回家住。为什么这么突然？是不是因为昨天的事？昨天是我不对，是我忽略了你。可是我已经跟丽敏说了，以后我每天会陪你吃的晚餐才过去找她。其实你已经很清楚，你心里还是有丽敏的。当你发现丽敏生病的时候，我看得出你很担心她，你还没有放下她，对吗？你误会了，我们虽然已经离婚了，可是我们毕竟一起生活了那么多年，而且她是人品的妈，我们就像家人一样。我对她的关心只是对家人的关心。你把丽敏当成是家人，却把我当成是外人，所以你不接受我帮忙你支付古董花瓶的赔偿金，却愿意接受丽敏的帮助。不是的，不是的，那是因为我们才在一起不久，你就要为我付那么多钱，我真的会过意不去的。那是因为在你心里，我始终还是外人，丽敏才是你最亲的人。我不知道该怎么解释，可是雨柔，我真的不是这么想的。你可能没有意识到，你每次做重要决定的时候，都没有事先跟我商量过。OK， 是我太粗心了。我答应你，以后不管大小事情，我一定事先跟你商量，好不好？最重要的是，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却联络不上，因为你在陪着你的前妻。那是因为我以为你能够接受我去照顾她，我才过去的。我明白，丽敏需要你的照顾，可是我也是女人啊，我也会心里不平衡的。
对不起。我还是先搬回家吧。我们给彼此一些空间跟时间，冷静一下。听说这家酒店的食物不错，我已经约了经理试采。如果你满意的话，我们就在这里办婚礼。你讲什么？婚礼？你这么快就要选酒席的配套，不是说好等赢了比赛才结婚的吗？宝贝啊，其实我几个星期前已经参加了一个国际设计比赛。国际比赛，这样水准不是很高？水准不高，我怎么会参加？宝贝，等我拿到奖后，我们就可以结婚了。谢谢你，这么努力。哎，你设计了什么参赛？我看。准备好了吗？哒哒！这是这个房子的主题叫做“爱情的魔力”。哎，我很满意这次的设计。我本来是想等赢了奖再给你一个惊喜的，可是又想到婚礼需要时间筹备，所以就提早告诉你了。真的很有自信。hey boss， 我们要结婚了，到时你要上台致辞 ，OK？ 恭喜你们啊！你不要听他乱说啦，我们八字都还没有一撇。你们先忙，我也是要去见客户了，今晚再讨论 ，OK？ 宝贝，工作加油啊！拜拜。拜拜。拜。唉，你们就好了，这么开心。干嘛？于太太的赔偿不是已经解决了吗？你还在烦什么？雨柔要跟我分手啊，都是你的错。见鬼！你们要分手关我什么事啊？要不是你打破姨太太的花瓶，我就不需要赔偿。我不需要赔偿，就不会去跟丽敏要钱。我不拿丽敏的钱，雨柔就不会怪我把她当外人，她就不会跟我分手啦。打破于太太的花瓶是我的错，这我认啊。可是你们分手怎么可以赖在我头上啊？雨柔不可能因为一件事就要跟你分手，你肯定做了很多让她心灰意冷的事。哎，可是雨柔这个人善解人意，要挽留她还不容易。女人是一哭二闹三上吊，男人就一装，二求，三搬家。什么意思？第一，装可怜，女人一心软就会答应复合啦。第二，求婚，女人一知道你对她是真心的，就会感动到想都不想就答应了。那第三搬家又是什么？直接搬进她家，死来者不走。哎，我真的是脑筋有问题，还听你说这么多。其实要哄女人嘛，万变不如其中，用真心换死心。真心换死心？就像我对保佑一样啊，付出一颗真心，换她对我死心塌地。雨柔啊，我有一些话想跟你说，如果你愿意给我一个机会，今天3点能不能来酒吧跟我见个面啊？过了20多年，我和你一点都没变。我们站在一起，大家仍然觉得我配不上你。尽管如此，你还是愿意跟我交往。或许这就是所谓的傻人有傻福吧。但是，就是因为我傻，才不懂得好好珍惜你。他们说，错1次是傻，错2次是笨，错3次是活该。雨柔啊，我是傻，我是笨，可是我绝对不会再容许自己错第3次了。
人呢？糟了，难道他出事了？丽敏，丽敏，丽敏，郝建，你没事吧？啊？你怎么来了？刚刚我在 CCTV 看不到你，打电话给你也没接，我以为你在厕所跌倒昏迷了。我没事，我就在房间休息的时候睡着了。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啊。哎呦，那我先走了，拜拜拜拜。雨柔，对不起，我迟到了。现在已经是3:40了。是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刚才我看监控视频的时候，以为丽敏在家里出事了，我就过去看看。可是我一看到她没事，我就马上飞奔回来了。雨柔啊，请你再给我最后一次机会，听我把话说完好吗？我特别为你准备了一段脱口秀。不用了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可是你没有听说过行动胜过言语。我现在已经清楚地看到，在你心里，丽敏才是第一位。不是的，只是因为丽敏现在的情况。我知道你两边要兼顾，一定很辛苦，所以我决定自动退出，让你好好的照顾丽敏。雨柔，这不是我想要的。可是，这是我想要的。我已经经历了一段失败的婚姻。以前的我，会选择相信对方，而忽视自己的感受。可是现在的我，希望可以找到一个全心全意珍惜我、在乎我的人。对不起，是我太自私了。没有什么好对不起的。跟我比起来，丽敏的确更需要你。虽然我们不在一起，不过我们还是朋友啊。有空的话，还是可以出来喝茶聊天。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可以跟我说一声。再见。你们的项目发展确实有潜力，只是目前我的资金有一点吃紧，一时也拿不出这么多钱，真的很抱歉。谢谢你，希望有机会再合作。一定一定，我先走了，谢谢。我们的计划那么周详，承诺他的预估回报率也很高，他还是无动于衷。资金吃紧只是一个借口。业界的人都知道他公司实力有多雄厚。算了，我们公司规模这么小，我现在这种情况，他拒绝我们也是理所当然的。他找借口拒绝，算是给我们面子了。妈，你不用担心，等我搞定我手头上那个大客户，他一定会介绍更多生意给我们。
到时候我一定可以筹到足够的资金的。我知道你想帮我，我也知道你有这个能力。问题是，我没有这个时间了。相信我，就给我半年的时间，不，3个月。不需要为了我这么辛苦，大不了我们放弃这个项目。不能放弃，这是你梦想哎。的确，成为发展商是我这辈子最大的梦想。可是我现在这个状况，这个梦想可能已经变成痴心妄想了。哎，回来啦。郝建，今天是我值班，怎么你也来了？反正我最近比较有空，就过来帮忙咯。如果你累的话，可以先回家休息，反正我会在啦。丽敏怎么了？刚才不能发生什么事，我接他的时候就这样了。等一下说话的时候小心一点，不要刺激到他。丽敏，既然郝建来了，我先走啊。丽敏，你累了，进房间休息吧。对啊，先去睡一会儿吧。醒来之后，晚餐就准备好了。我不想睡，我想出去走走，你们陪我好吗？好吃。你们怎么不吃啊？你点那么多食物，我们怎么吃得完？出班打包哦。我这辈子呢一直在忙着工作赚钱，没有真正享受过。我要趁现在还有时间，好好的享受。别看着我了，吃吧，啊。我想喝点酒。啊，原来新加坡河畔是这么漂亮的，怎么以前都没察觉啊？你喜欢的话，以后我们可以经常陪你来。是你说的，可别反悔哦。丽敏啊，你还是别喝这么多啦。怎么现在连我喝酒你们都要干涉啊？我们是担心你喝醉了会失态。我现在这个样子不失态吗？我今天就想喝酒，要么你们就陪我喝，要么就让我自己喝，不要阻止我。干杯！小心小心！啊，今天真是太开心了！你到底受了什？你到底受了什么刺激？无端端大吃大喝，现在又醉成这个样子。我去泡杯热茶，给你醒醒酒哈。哎，你这紧张大师，我难得这么开心，你不替我开心吗？真是的。好，以前你再开心也不是这个样子的。哎，这样子不好吗？你看，从现在开始呢，我要天天都这样子过，好好的享受人生，什么事情都不要管，多好。丽敏啊，到底发生什么事？是不是公益发展计划出了问题呀？是啊，有什么你告诉我们，我们可以帮你想办法。算了。什么意思？什么算了？我的梦想，算了吧。是不是因为资金方面的问题？哎呀，都怪我啦！如果不是因为我，不关你的事，不关你的事。我是一个快要死的人了，还想要当发展商，我是不是太不自量力了？每次我以为
公益项目会成功的时候，就一定出现问题，把我给打醒。这也许是我的命运吧，注定是要带着遗憾离开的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你千万不要这么轻易放弃啊！我认识的马丽明是不会那么轻易向命运低头的。你们两个啊，可以清醒一点吗？我怎么跟命运斗啊？啊？你们听好了，我马丽明现在正式宣布取消公益项目，放弃当发展商的梦想。爱的浮夸，只是不想自己接伤疤。懒得挣扎，往往都是怕付出代价。所以我说人啊，总是相爱相杀，然后怪命运不佳。说到底，谁不是边爱